这气啊，在这儿啊，就在这儿。好，不知道哪一天把它绷住它，绷住它，保持住它。好，不知道哪一天你生在这大河上。哎，对了，你不觉得好多了吗？甩开了一点，就是要甩。好，北方的风格作品，北方人性格就是那种，直爽的、豪爽的，把它甩开了，好吗？好，这个上字吐字也慢了一点。你生在这大河上，上，开贴的唱。好，哎，好吗？好，再来一首好吗？走。不知道哪一天你生在这大河上。好热的。须听得家甩。海浪，叫一声黄河鱼娘，叫一声黄河鱼娘，黄河鱼娘黄河鱼娘。就这样，日复一日，你把枣和我，至今那与我。好的，这段你的情绪唱的非常好，我觉得下面可以再放下来一点，短，对不对？哎，就是往下，往旁边。至今那与我，这个胸腔的多一点，好吗？就这样，你看，基本上就是啊。哎，口子慢了，哎，不要堵的啊。就这样，日复一日，你把枣和我，至今那与我，让那雨灯挑着一只梦，在波光里手中。说不清那多少年，这个拍子啊，说不清那多少年，节奏上，好吗？在哪儿？对呀，说不清那多少年，把它节奏紧一点，好吗？走。说不清那多少年，你的清啊唱的有点短，说不清那，哎，说不清那多少年，你长在这大河上。好来，这个长在大河上，我觉得这甩，你长在这大河上，长，好吧，长大海大掌上再开海，说不清那多少年，你长在这大河上，只听得
马上对比一下。好，只听得一二，对吗？嗯，对，这有一个音乐上的对比，我觉得好吗？好，走。只听得，哎，你看得不要拐，嗯，只听得。对了，快点。只听得一新二的。满仓。对了，好吧，就这个满仓，要开够，挂够，挂的位置高。哎，对，好吗？再来一次啊。从说不清吗？还是从只听？哎，直接从第二段走，好吗？预备起。只听得，我觉得你的得字，只听得要加一个字头，只听得。对，啊，它那有点往回拉的感觉，好吗？走。只听得讲，哎，对不起，只听得，哎，这是它那个线条，一二，好，满仓，就这么回旋啊，拉着哈。好，只听得一二满仓，喊一声黄河鱼娘，喊一声黄河鱼娘，黄河鱼娘啊，漂亮啊！哎，这吐字也是有点拐了一下。是，很流畅，好吗？吐字。对了，传来叫我，你把风和雨当作那平常，用那船灯我我红。哎，拍子，哎，好，状态非常好啊！哎，用那船摆子啊，用吐字，用那船摆子，啊，各个字头，好吗？好，用那船帆，可着红叶旗，在天水间奔对了啊！但是我觉得可以再大气一点。好，就还是肉。哎，就是这个时候你要容一点那种腔体全打开。好，打开了，好吧？好的。用那船摆，变成一种看得很远，好吗？宏伟的那种感觉哈。走。用那哎，你不要用手的。啊，用那用。这一溜一下来了，好吗？非常好，走吧。用那船帆，我这红叶旗，在天水间奔忙。说。